大家好，我是戴眼镜拿着话筒拿了私家片片。最近不少人给片片推荐了《身后事》这部电影，确实是一部很合我口味的小众悬疑烧脑片。女主角小白是一名小学老师，她在学校里阻止了一个叫球球的男生被校园欺凌，之后参加了一场葬礼，近距离瞻仰了死者的遗体，发现死者的嘴唇似乎动了一下。晚上，男朋友小黑请小白到高档餐厅吃饭，说自己升职加薪，但是要调到外地。小白非常生气的说：“你想和老娘分手就直说嘛！”不等小黑解释，小白就愤而离席。其实小黑早就准备好了求婚戒指，本来打算在这里求婚，并且带小白一起去外地。小白一边骂着老娘再也不相信爱情了，一边在暴雨天开车。同类型的片子我看过了太多，下雨必开车，开车必玩手机，玩手机必出车祸，这部电影也不例外。小白再次睁眼的时候，看到的是殡仪师阿扎先生正在给自己捡衣服。阿扎说小白刚才被车撞死了。小白说你放屁，那我为什么能听能看能说话？阿扎给小白看了他的死亡证明，还说小白能和他交流是因为自己可以通灵。阿扎开始给小白缝合伤口，小白毫无痛觉。此时楼下传来了门铃声，原来是小白的妈妈来看遗体。阿扎给小白扎了一针，说是能够缓解死后肌肉僵硬，方便他处理尸体。扎完针以后，小白就一动不动了。等小白再次醒来的时候，他居然感受不到自己的脉搏，而地下室的门也从外面反锁了。此时小白听到男朋友小黑似乎在房子的外面，于是大声呼救。但是阿扎以小黑并非小白家属为理由，拒绝让他进屋看遗体。阿扎在教堂准备一位老太太的葬礼，遇到了小白的学生球球。球球想参加小白的葬礼，结果记错了日期。而此时小白在殡仪馆的地下室里乱砸仪器。阿扎回来看到一地狼藉，非常生气，却又无可奈何，骂小白真是死猪不怕开水烫，知道死了还要浪。阿扎带来了小白葬礼时需要穿的寿衣，然后准备去给小白钉棺材。此时他并没有注意到小白偷偷从他的外套里翻出了地下室的钥匙。阿扎半路去加油站付钱的时候，才发现自己的钥匙不见了，连找零都不要了，飞速开车往回赶。当他赶到殡仪馆的时候，发现小白刚刚给男朋友小黑拨过一个电话，但是却被小黑挂掉了。阿扎说：“现在你相信我了吧？只有我才能听见你说话，你还是不要再骚扰你的亲人了，那样只会让他们更痛苦。万一因为闹鬼再吓死人，我又得加班了。你要是还不相信自己死了，就照照镜子吧。”小白发现镜子里的自己面无血色，终于相信了自己是个死人。阿扎朝楼下望了一眼，发现球球刚好路过，似乎看到了窗边的小白。第二天，小黑来到小白工作的学校收拾遗物。球球告诉了小黑自己昨天夜里在殡仪馆看到了小白，还准确的说出了小白当时穿的是一条红色长裙。回到殡仪馆这边，阿扎发现楼下停了一辆警车，来人果然是一个胖警察。开门见山说要来看尸体，这里又是导演故意放的烟雾弹，让大家以为是小黑报警找来了警察。其实这个胖警察是另一具尸体的弟弟。胖警察一直盯着小白的尸体看，似乎发现了什么不对劲，这同样是导演的烟雾弹。其实胖警察只是个想猥亵尸体的猥琐男。在胖警察哥哥的葬礼上，阿扎又遇到了球球，告诉球球那天他看到的确实是死后的小白。球球问你第一次和死人交流是和谁啊？阿扎回答是和自己的妈妈，还说球球和自己一样骨骼惊奇，天赋异禀，愿意把自己会的全部交给他。这里再提一句，球球的妈妈在之前也露过2次脸，每次都是无精打采的瘫在沙发上看电视。难道他早已去世，只是具尸体？只有球球能和他交流。小黑想起了小白那天确实穿的是红色长裙，怀疑阿扎是个变态，故意把小白关了起来。但是他来到警局报警，却没有人相信他的话。最终小白的葬礼如期举行，并且下了葬。所以说这部片子最大的悬念就是到底小白是真死了，遇到了一个通灵的殡仪师，还是小白没死，被一个变态杀人狂给活埋了呢？片片倾向于后者，有4个关键证据。第一，影片一开始的特写镜头，阿扎给小白注射的黄色药剂就是能够让活人麻痹进入假死状态的水合氢溴化物。片片推测车祸当天阿扎尾随小白，在车祸发生后的第一时间给小白扎了针。第二，小白第一次照镜子哈气，镜面上起雾，但是小白自己没有看到。阿扎脸色一变，赶紧用毛巾擦掉了雾气，因为只有活人才能哈气。小白第2次照镜子时看到了起雾，这才明白了自己根本没有死，但是却被阿扎强行扎了一针。第三，小白的学生球球这条线也暗示了小白被活埋。电影一开始，球球指着一只小鸡问小白他是不是死了，小白回答他并没有死，他只是害怕而已，算是给整部电影做出了铺垫。阿扎给小白挖坑的时候，球球问埋掉小白是因为他死了吗？阿扎说不是，是因为小白没有了生机，只有自己能看到这些毫无生机的行尸走肉，他们到处排泄污染环境，并且浪费活人的资源，我要把他们全部埋葬。很显然，阿扎是个变态杀人狂，认为自己是站在上帝的角度，通过活埋来制裁那些不珍惜生命的人。而故事的最后，球球居然把那只小鸡活埋了，不但暗示了此时小白已经被活埋，也暗示了球球将继承阿扎成为下一个变态杀人狂，说不定第一个下手的就是自己毫无生机的妈妈。第四，小黑当时挂掉小白的电话，是以为自己太过思念小白，精神恍惚听错了，并不是没有听到小白的声音。阿扎注意到了小黑在小白的葬礼上看出了破绽，如同他之前注意到小白在开篇的葬礼上发现破绽一样，他故意激小黑去墓地救小白，导致小黑途中也遭遇了车祸，在昏迷时幻想自己挖开坟墓救出了小白，然而一睁眼发现自己也来到了殡仪馆，被阿扎亲手杀死。其实阿扎和《电锯惊魂》里的数据很像，都是用自己的手段惩罚那些不珍惜生命的人，但他不像数据那样每次都留人一线生机，几乎进了他的殡仪馆就是必死的结局。总之还是希望大家珍惜生命，就像《独自等待》里那句台词，要么好好活着，要么赶紧去死。喜欢看悬疑烧脑片的小伙伴赶紧转发评论点赞告诉我吧，拜了个拜。